在台北101美食街的快闪演唱，9分27秒的影片上传网路，短短两周就超过了600万人次的点阅。其实很多是阴错阳差，然后到最后变成 perfect。那中间在这种阴错阳差的状况下，还能够产生这么好结果，那个其实就是真正的软实力的表现。完全是好玩，很快乐来做一件事情，他的执行力反而变得最强，他传播力变得最强，这是我这次体验到的一个非常美妙的感觉，就是当人无私去为一件事情做贡献的时候，他的力量是真的是无限大。其实有点恶作剧的，就是我们想就拍旁边人的反应，那其实所有团员都觉得是很好玩，就是他们想看看突然在他旁边唱歌的时候他会什么反应。我觉得大家都是一种好玩快乐的心情，那这个心情也呈现在这个影片当中，所以这就是一个很真实的感动。30个人唱歌，2个机器，那简单的收音啊，到最后参与的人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这场一点也不简单的演出，筹备了220天，动员了10台摄影机，130位工作人员无偿奉献演出，创造了一场无价的惊喜。其实只要跟他们讲这个活动我们的意图，他也知道我们通通是义工，其实他们也都不太愿意开口谈钱。我们找到的觉得真的都是无私的奉献，而且都是为想要给尽自己一份责任，表达对台湾的爱。那我本来也在想说合唱团员我们真的好像应该有车马费啊什么的，可是他们也不要，因为他们就是喜欢唱歌，然后来聚会就很开心。那天中午一个人发150块钱，在101自己解决，就当天的中午，当天的中午。我的钟情随那流水不断地向你倾诉，完全就是以一个好玩的心态，然后想就是给大家听好听的歌，我觉得就是这种很单纯的心。等待的时候会想说，等一下会不会有人不理我们？就会想说，我们这样唱，大家会不会就这样看一看，继续吃饭，就不知道在干嘛？所以后面其实很兴奋，很感动，大家也一起引起那个共鸣，然后一起唱
就是台湾这些歌谣，就音乐它已经打破了所有的说啊，我跟你熟不熟啊，已经打破了这个界限，也打破了表演者跟群众的界限，那我觉得那个力量是非常大。这半年台湾的哦，社会政治状况，其实大家这样子都不开心。嗯，可是就在你看的那个十分钟，你就哭了，你是笑着流泪的，是或者你想家了，或你突然发现啊、哦，台湾这么好，台湾的音乐这么好，然后台湾的人这么可爱。很多人都说啊，你帮台湾争光啦，帮台湾做很多的形象的宣传了，其实这都不是我们的目的。对，因为。就把这个目的放上去，我们觉得我们其实没有那么伟大，说要做这个事情，我们其实就是一个把一个善念把它带引出来的一个感觉，创意形成一个善念，一直把它推广下去，所以我们要创造台湾的软实力。